老花医每日一答，回答一下臭宝们的养花问题。第一个花友，老花医帮我看看这个富贵菊，现在绝类这个在咱们家里边养啊，就挺难。为啥难呢？你听我给你分析哈，咱们就说这个蕨类的，它对于空气湿度的要求比较高，对吧？有的花友呢就经常喷水，老是浇水，那么呢空气湿度不够的时候，它就很干燥，一干燥呢它就显得叶子发蔫，这个时候花友觉得缺水了，就开始浇水，你浇的水多了，不但还容易烂根，对吧？所以说就很难，它不像是在那种原生态的条件下，它很潮湿很温润，通风还很好，咱们家里边呢多半都是空气干燥，不怎么通风，所以说呢就各种养不好。所以如果说家里边养蕨类养的很好的臭宝呢，我估计要么就是有个小假山啊，空气湿度都很适宜那种才可以。蕨类和人类生存的环境不一样，它喜欢那种潮湿，你看人嘛就喜欢稍微干燥，它所以说不太一样，好吗？如果你真的想养好的话呢，就给它弄个那种小棚棚，或者旁边开个加湿器之类的，增加一下湿度。另外呢它不喜欢暴晒哈，不喜欢暴晒，光照可以给一点。下个老花医，红叶万年青，叶子萎靡，基部有些断了。这个没事啊，这个就是你别给它强光暴晒了吧。另外呢跟花友们说过不知道多少次了，就是在用花盆的时候尽量的选择排水透气的，干了咱就浇水，不干不浇。像这种瓷盆呢，一旦浇的水很透，它还是容易闷根，就是老一辈的跟咱们说不接地气，就是不透气。根部的生长一定要透气，一定要透气，你没有空气根部是不生长的，时间长了还烂根，知道吗宝？下个臭宝，这种中间叶子比较矮，我们浇水淹没它们还会出来吗？就是闷气在里面了。哎呀，铜钱草，铜钱草扔到太阳底下，其他不用管了，你只要别缺水，这玩意儿长得就出乎你的意料，好吗？就贼简单，闷什么闷，它闷不了，放心吧，光照给足就行啊。老花医，江西南部出太阳才两天，一直阴雨，你这一直阴雨就别养月季了吧？你就养个绣球，对吧？你光照不好，哎，你像月季花这个，它喜欢光照。你像咱们广西也好，广东也好，江西也好，很多花喜欢养那些个月季花。结果呢就是十天半个月不出个太阳，天天下雨，还问我怎么办。我能怎么办？我这真没办法，是吧？要不你就避雨啊，是吧？要不就是光照好的时候多晒晒，要么就换个品种。咱南方那边的栀子花、茉莉花、山茶花、豆浆花不香吗？老魏你好，我这养的硫磺菊最近一个月叶子慢慢变黄，从根部往上。这个你给我拍的都让我趴上面看看看整体啊。像这种你如果让我从表面上来看的话，就是水大，然后呢有一些营养不良，就是有点缺铁性的那种黄花病，就是有点营养不良的感觉，别的我看不出来什么。跟花友们说过无数次啊，就是花友们在提问问题的时候呢，尽量的拍一个完整立体清晰的一个照片，你这恨不得让我看这样看。老花你看我手怎么了，杵到我眼上来了，我怎么看我得这么看吗，对吧？起码的嘛，好吗宝？下个臭宝说蝴蝶兰怎么了，第一次养说不能直晒少浇水，买回来几天就这样了，这很正常啊。兰科类的植物呢，它是附生植物，就附加体的那个附，它就是喜欢空气湿度越高越好，你家里边很干燥它就蔫，你浇水没用，它就要润一点，很润，知道了吗？空气湿度不够的话，就像南方姑娘的小皮肤，它就干裂干燥皴，蝴蝶兰一个道理，好吧？家里面空气湿度不够的话就会这个样子，没事，一旦驯化了以后也能习惯过来哈，就是说它猛地从那种比较温润的地方到咱家里边，这第一波花就显得不适应，就老是打结，你认为老是缺水啊，所以说你干了呢也记得浇水，别让它积水沤根就行了，好吧？可以根部往下面的这些气根那里多喷水，叶子和花就不要喷了。好了，养问题就简单到这了，就不错，就点个赞，我老花一养花就这一，拜拜。